少次地靠我，乡愁是一碗水，乡愁是一清晨，景迈山的云海荡漾在山谷里，太阳刚刚爬过山尖，布朗族姑娘女内已经来到村口的小广场准备出摊儿。就在她从房檐上拿下成袋茶叶的时候，山坡下张光明已经烧开了今晨第一壶热水，普洱生茶飘起清新的香气。几公里之外的古茶园，71岁的苏国文已经在这里散步了好一会儿。因为眷恋着茶，老老少少的人们离不开景迈这片山林。芒锦村位于云南省澜沧拉祜族自治县惠民镇南边，是一个布朗族村落。村子里有678户人家，2760个村民，分成了6个自然村组。在这片葱绿低翠的自然美景之间，人们共有着相似的生活节奏，追随在季节的脚步之后，遵循着自然的法则。嗯，像我早上起来，你感觉到就是品茶，因为你没有吃过什么任何东西嘛，嗯，你这样去品，细细的去品的话，你就会，很品到它哪里什么缺点，哪里什么什么优点，你就可以把这些啥细细品品的给它喝出来了，就这样。张光明喜爱普洱生茶，这种茶未经人工发酵，由新鲜茶叶采摘后自然陈放而成。清冽的口感让刚醒来的张光明能够迅速摆脱夜晚残留下来的睡意。那你看您品了这么多年，现在就是能不能教我一下是怎么品出这个茶的好坏？像这个茶的话，你开始这样喝嘛，喝，首先你喝了以后，你就会感觉到嘴巴里可能会有些苦涩这些东西，但每一款茶它都有苦涩味，嗯，它要化它，看它化的那个时间，在嘴里有些茶叶，一喝好，化了，就没了，就变成回甘回甜。张光明是这个布朗族小伙子的汉语名字，布朗族人一般没有姓氏，他们起名字是按照婴儿的性别和出生先后的顺序，男性一般排行为爱、尼、桑等，而女性的排行则为月、宅、女等。张光明是家里的第二个儿子，所以按照排行，
他的布朗族名字叫做尼罗。尼罗今年36岁，8年前他在家乡做起了茶叶生意。喝惯了普洱生茶的尼罗发现，原来做生意也像品茶，你一口下去，蔓延着挥之不去的苦涩，而温润的甘甜，要等一阵子才肯追上茶香。2007年6、7月份，这些开始，那个时候他就已经猛跌了，亏了相当厉害，80-90万就这样亏了。喝茶讲究一泡汤，二泡茶，三泡四泡是精华。尼罗品着茶，滋味复杂的变化，像极了他的卖茶生涯。当时我估计就是可能我们开始做的时候，这个工艺还不行。从这个2007年里过了以后，我们就开始，有些做些试验。今天做了不行，明天又来了；明天做不行，后天又来了，就这样。尼罗的茶叶生意挺过了艰难的亏本风波，终于熬到了品味精华的时刻。在前途茫茫的那段时光，每个清晨，他长久地望着眼前茶杯里颜色渐浓的茶汤，那是人生一步步走向有声有色必经的浸泡与煎熬。在我困难的这些过程中，我坚持了整整3年，到了2010的年底就开始好一点。通过了这些经历以后，我就自己心里面慢慢地开始懂得自己到底要该怎么做。茶水润过喉咙的温和顺滑，滋养着一颗沉稳平和的心，不焦躁，不愤懑。尼罗学会了把这茶叶生意看成一趟不紧不急的人生旅程，心平气和的路上，他看到的是明亮的景色。每一代传下来，一直到我们现在这一代，都很喜欢这些茶叶，种茶、喝茶、做茶，我们都很喜欢。我们布朗族人民都比较很温和，就跟这些茶叶一样，很温和。布朗族是个被茶叶浸润着的民族，学术界也证实了布朗族是世界上最早种植茶树的民族之一。周围其他的民族称布朗族为腊，腊在布朗语里就是茶的意思。温基小组是芒景村的6个自然村落之一，传说布朗族的祖先带领族人迁徙到芒景时，不知道该把寨子建在哪里，于是找人来看山选址，选出来的地方就是现在的翁基。翁基古寨保存着完整的甘蓝式建筑结构，古朴的民居融进参天的古树，这里也成为国家重点文物保护单位。早上9点钟，已经有客人来到村口的小广场上，女内的茶叶摊儿迎来了当天的第一批客人。还是讲要几包啊？这个多少钱？这两个多少钱？130。120吧。120。不行的，这个都少你们很多了。对，这个80嘛，然后这个40嘛，就120嘛，然后就刚好嘛。好吧，就拿给你们试试。下次好喝的话再来帮我拿一点啊。女内今年24岁，娘家就在翁基古寨，她嫁给了本村的小伙子，婚后就从村头的娘家搬到了村尾的夫家。性格开朗的女内现在和丈夫主要经营当地土特产，除了这个小小的茶叶摊，他们还盖起了一家茶楼。女内的丈夫负责接待批发茶叶的客商，女内讲一口流利的汉语，做起生意来能够顺畅地和来自五湖四海的顾客交流。我送你们一小包辣子吧。可以，辣子送的。好惊喜啊。很辣吧？这是我们自己冲的，里面放了12种佐料，挺香的。香菜。
谢哦。慢走啊。让他们觉得那个辣椒好吃的话，想吃的时候每次都想到我们这里，所以就送给他们，让他们经常都来我们这里。这位布朗族老人正在做的就是女内送给客人的那种辣椒。布朗族家家户户几乎都会做这种味道浓烈的食物，这是当地很有名气的辣椒品种，味道香郁，而且有着十足的辣劲儿。布朗族老人把姜、蒜、香茅等香料都添加进去，再加点盐吧，把辣椒冲成碎末。由于布朗族身处山区，气候湿润，辣椒这种品性火热的食物能帮人驱赶湿寒，这也是当地人适应气候环境总结出来的生活经验。布朗族人拿出这种亲手制作的辣椒粉送给客人们，表达一种心意。淳朴的布朗族人期待着用这样一种方式，心平气和地为每次生意画上一个自然而完美的句号。眼前这片赤红土壤上生长起来的古茶园，穿越历史1800年，有着2.8万亩的广阔体量，是普洱茶的原生地。由于与森林混生在一起，这些古茶树有着浓郁的山野气质，是乔木古树茶中山野气韵最明显的古茶之一。我们以茶为生，所以来看一下，总觉得看一下茶园呢、啊，总觉得这个心里面很舒服的，如果我发现他们管理的不好啊，我去开会，我回去开会，都要给他们讲一讲，然后他们会来重新来加工的。那你们是怎么来画的这些？这位啜饮清茶、已经度过一个甲子的老人，不仅是布朗古茶园的推崇者，还是研究布朗族文化绕不过去的人物。他叫苏国文，这是他的汉语名字。布朗族的老人们还会叫他埃塞巴，他是布朗族头人的后代。这位老人不仅承继着祖上留给他的血统和渊源，而且还把一生都投入在整理和传承布朗族的文化上。按照我们布朗族的习俗啊，每开辟一片新的茶园，首先要把这个茶红树种下来，这个树要经过开光，要经过诵经以后再种。这个种好了，种活了，它已经长出来一点了，看得很有希望了，才开始种其他的树。眼前的一根根木桩承担着代表茶红树的重任，木桩顶端的形状代表了神的头部，木桩前的小柱廊则是摆放贡品的地方。每年春天，茶农们采摘春茶之前都会在这里祭拜，祈祷今年的好收成。这是一场穿越时空的对话，茶农们把期盼丰收的心思通过茶魂树传递给自然之神。每一棵古老的茶树都在枝干的缝隙里存留下了茶农先辈对自然的祈愿、依赖与敬畏。我们祖先临终的时候给我们留下的遗信是这样的说的：我要给你们留下牛马，怕遭自然灾害死光；要给你们留下金银财宝，你们也会吃完用完的；就给你们留下这片茶园和这些茶树吧，让子孙后代取之不尽，用之不绝。你们要像爱护自己的眼睛一样爱护茶树，一代传给一代，绝不能让它遗失。在茶园里，这些树龄过百、枝干遒劲的古茶树历尽岁月沧桑，茶树的枝干上长满了苔藓、藤蔓、野生菌类和许多寄生兰花。所谓古茶园呢、就是与万亩丛林共存，吸收千花万草的精华，向
古老的树倒下来了以后，我们都不要，都让它回归自然啊，让它变成肥料，变成营养，供给这个茶树。这样一片古老的茶园，历经悠悠岁月，拥有着自己的魂魄。这样独特的自然存留，让景迈山古茶园列入了中国世界文化遗产预备名单。这一棵棵苍劲的古树，已经不单是开枝散叶的植物，而是融化成当地人的生活文化，是布朗族人敬畏自然的充分体现。今年71岁的苏国文曾经是小学老师，他懂布朗语、拉祜语、傣语和汉语。10年前，他从学校退休，回到芒景村，还依然满怀着热情，传播着布朗族文化。我说有人支持也干嘛，无人支持也干，这是我对自己提出的一个要求。实际上，在我的周围有很多人在支持我。捕捉那些即将消失的民族文化，需要精细的寻觅和坚韧的执着。苏国文像是景迈山上古茶树一样磨练着自己的品性，他跋山涉水，走进各个偏远的布朗族村寨，寻找着每一位有可能了解布朗族传统文化的老人。很多文化都保留在老人的脑子里面，所以我把他们找来，就把脑子里面的所有的东西啊，能够互相交谈，最后用文字把它记录下来。在芒景村，苏国文建起了茶祖庙和第一座布朗族文化园，他把收集来的布朗族食物存入其中，把口头流传的故事整编成册。但他更热衷于把这些来自先辈的经历和智慧传递给布朗族的村民，让他们知晓自己民族的发展过程，勤劳的祖先到底经历过怎样的苦与乐、悲和喜。这是我编写的教材，这是都从老人的嘴里面搜出来的。哦，他这个是什么？这一页大意就是这样，每个人都要有自己的修养，要控制自己的行为。人生到人间来不会一样的，有的是比较富裕，有的是可能是很贫穷。处在这样的一个前提下，无论是富人还是穷人，都要用自己的双手去劳动，去创造财富。滇西南的深山，这一片默默无言的古茶树，经受着季节变换、气候更迭、疫病侵袭，它仿佛静默地诉说着，无论外界怎样变化，只要把根茎扎得更深，就可以承受一次又一次自然的挑战。面对物竞天择、适者生存的规律，而保有着更多的泰然与安详。树龄有多少？大概2000多年吧，2500年以上。2500年。哎，对。我看这个是几个成年人要多少个人才能围到一节这么大？12个大人，我围过了，12个大人才能把它围起来的。按照布朗族人的传统，布朗族人不论建寨还是建寺，首先会找一棵珍贵的树栽种起来。然后动土，这棵树就成为人们在这片土地上寻求居留的一个请求，一个村落与自然得以和谐共生。在很早很早的以前，那个山顶上有一条那个青龙，经常作怪，给老百姓带来了灾难。后来那个僧人呢，就跟他讲，不能这样做。我们在这里应该给老百姓带来幸福。
后头经过他说服教育那个龙以后，那个龙就变成了一棵这样的古柏木，永远守卫在这个寺庙旁边，守卫在这个村寨旁边。祖先用这样平和的方式敲定了自己与自然的和谐相处之道，那么人与人之间的关系该如何处理呢？您二位当时是发生什么事了，然后才起的争执啊？当时是我们那天我们又在一起吃饭，我们两个又在喝多一点，他一面说话一面把那个手指指我的眼睛，所以我就生气，我就把他推倒了一下。闷闷不乐的恩巴回到家里，这个40多岁的布朗族汉子虽然挨了男丁的一拳头，但是他并不打算以牙还牙。我又不跟他说什么话。对，如果等他你大伙在一起，我们再说嘛，肯定要出大事了嘛。我们这种样想，他推我倒以后，我就赶忙回到我家。回家后，恩巴一声不吭地坐在自家火塘边，默默地抽着水烟。没过多久，刚才还很冲动的男丁就找上门来了。当时您去道歉的时候，一进去尴不尴尬？没有，因为我做错了，我跟他道歉是应该的。我道歉了以后，我们两个的心里还是像以前一样，还是他还会原谅我。你跟我道歉，我心里面有点舒服，我想倒给你查。如果你不给我道歉，你对我有错，我不能不、查都不能给，都不能倒给你。没什么好吗？一杯茶，浇灭了两个男人心头的火气。温润的茶汤，片刻之间就能让愤愤不平的心变得安稳下来。此时此刻，一时的冲动抵不过一杯清茶的香气，和解的力量是悄然划过两人喉咙的那一口香茶。这是布朗族人处理问题的经验与方式。布朗族女人多半勤劳爽快，男人们要到外地打工挣钱，务农的任务就落在这些留守的女人身上。吕江家里有4亩古茶树，6亩台地茶，此外还有10几亩农田。有时候丈夫塞坎会帮她料理一下农活，但是多半时间塞坎会外出打零工补贴家用。这些农活几乎都是靠女江自己来打理。现在嘛，日子过得好，天天在家的都吃都穿，钱都够用啊。布朗族人非常看重婚姻的稳定，很少有人离婚。但是女江曾经历过一次婚姻的变化。28年前，女江认识了同村的小柯南。小伙子使出浑身解数追到了心上人，很快女江与小柯南结了婚。几乎每对布朗族新人在他们的婚礼上都会收到来自村里长辈的祝福，就是那一圈圈拴在双方手腕的白色棉线。我们结婚时候人家送给我，他们叫我一辈子大宅，要从头到老，祝你两个幸福。婚后的女江相继生下两个女儿，一家四口日子过得还不错。但是在女江43岁那年，丈夫有了外遇，她留下所有家当与女江离了婚。这场破碎的婚姻让不惑之年的女江一时难以接受。直到有一天，塞坎出现了。他默默地用心帮助她，用细致的行动让女江混乱的心绪重新恢复平静，女江的生活重新驶向新的航线。可是坏消息传来了，前夫出车祸当场死亡，而同行的女人就此消失了踪迹。
已经在家的女江，在现任丈夫塞坎的支持下，为前夫办了一场葬礼，尽自己的所能给死者一份最后的尊重。古朗族人信奉佛教，他们相信天地轮回，好人总会有好报。你走好嘛，老天老爷呢会尽走。布朗族人通常离婚之后的双方家族不会伤了和气，他们会自觉承担各自对孩子的抚养和教育，这是一个民族妥善而细腻的面对生活的方式和教养。就像景迈山上那些从根部分开的树木，尽管分离产生了伤痕，但是它造就的不全是伤口，也有新生的希望。他现在是在干嘛？他是用那个火炭啊，那个火炭装进去那个茶。哦，就是把火炭放到那个茶叶里面，对，给它加热。对，先加热。嗯。装进去的时候，你不用心的时候，这个茶就跑出来。这只葫芦里的茶叶，在炭火的烘烤下散发出焦香，在布朗族人的鼻尖上，这香气浓郁。又裹杂着多变的味道，让他们着迷。通常烤好的茶在热水中煮两分钟左右就可以喝了，这时候主人会先品尝，等到他认为茶香润口可以待客的时候，才会斟茶给客人。他用这个火炭烤茶的时候，他特别用心。如果你不用心的时候，他这个火炭直接把那个茶烤糊了，所以年轻人就认为他对他们不诚心，所以他必须要用心。一般像这种烤茶的时候，都会有小伙子在这弹琴。因为年轻人他特别在劳动之外，他很高兴，他就在那个小姑娘家唱唱跳跳。一缕茶香，一声声动人的歌谣，吟诵着布朗族人与自然的一唱一和。这是布朗族人以沉淀的生活阅历与自然达成的相互默契，它深深融进了这个民族的文化底蕴，以养出每一位布朗族人温和淡然的气质。心安静，气平和，在这个宁静黄昏里，围坐在火塘边，这是品味着茶香的每一个芒井村人想要的生活。每个有月亮的晚上，思念在慢慢生长，月光照在我家乡，心中依然那么渴望。多少次我梦回故乡，总是记忆中的模样，炊烟升起仍带清香，熟悉的呼唤就在耳旁，乡愁越久越醇香，有它就有最初的方向，未来会绽放耀眼光芒，未来会绽放耀眼。